这盘子。衣服嘛，运动员跑步。我搞个胯子头。胯子还有。比什么动作？个牲口比个野嘛，比个动作。蹲着的还是站着这边？你看碗盘是。有两个。我买一只长不可以，也是夹子夹着吧。我绑了。头，是要抬起头来了还是？看不清楚，上面是哪样东西，它不放东西。长街，海螺。
说点口音的。小狗公司是这样，挨打了。他那个就是这个。他好像来了。我们去哪去玩呢？这个发个位置，要不然咱们溜达那个哪去？五中路去，市中心。这里说的好。市中心啊，五中路那个。他说这个雨有点大，要不然咱等着你过来接我。哦，往前往右也走了个5公里啊。但我不知道房价多高。
这个挺看看，不香。转到这吗？转到这吗？
出国来了。啊？我不要，赶紧回去把你换掉。我这边有多人了，我找不着瓶子了。啊，你来帮我，你赶紧。啊，好，你赶紧去一个。